用这个小包拍摄，大家可以看我们后面其实非常漂亮，因为这些树都长在湖里面，我也是第一次看，感觉是以前是会在照片里看到的。把我拉回来了，一会儿风又往里面，他们要把我送走。这是出道这么多年以来第一次在湖上面拍摄的照片，身上还有这么多包，这包同样我的衣服一样。我现在要去换衣服了，但是我该怎么回去呢？过来救我一下！拜拜拜拜！别别 no no no， 快点过来救我！快点！I don't understand a thing I try to do the best I can I know you try to do the same We're just so bound to make mistakes You could call it a disposition I apologize for all your tears I wish I could be different But I'm still growing up Into the one you can call Oh yeah 收工了大家非常谢谢美颂马吉拉给我们提供的这个这么漂亮的场地有湖有森林，就这边还是白鹭湿地，一行白鹭上天。今天真的是太开心了，然后大家看，现在其实已经晚上差不多七点了，表示是赶往剧组。还特别特别贴心，他给我准备了一些小礼物。哇哦 ，U 型枕，这个材质很舒服。哎，眼罩，哎，他们这些都是白色的，就很适合旅行，而且特别适合我们今天这个穿搭。还有一双拖鞋，还有一双拖鞋啊，在飞机上，我经常会不小心在车里去提醒他，经常会穿拖鞋，睡觉其实很舒服，经常的双脚。然后这一次能和我特别喜欢的一个是做的，我真的很开心，因为我一直非常喜欢马吉拉斯。我们就下一个 vlog 再见吧，大家记得好好休息哦，保重身体。